这就是我和你妈咪认识的地方，漂亮吗？漂亮，可是没有我妹妹漂亮。等我长大了，我一定要给你买最漂亮的裙子，还要给你买好多好多个洋娃娃，我要让你做全世界最幸福的小公主。全全呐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这个是你弟弟，不是你妹妹，你不要搞错了。可我还是想要个妹妹。那没有啊。我觉得儿子说的有道理。哪里对，你别瞎讲。要不咱们再努力努力呗。哎，你别，不要。不是，你看他多可怜。他可怜，你再说我让你变得很可怜。你妈咪同意了。我什么？